太子就在不知不觉中落入水中。几天后，在3里外的水塘发现了太子的尸首。当时的案子影响极大，太子猝死，信王朱由检被贬为庶民。那后来找到了凶手没有？不了了之。后来呀，成了无头公案。太子惨被淹死，信王他也被贬成了庶人，这似乎另有阴谋。这事儿没那么简单。太子淹死，信王被贬，万一皇上那天也……或许历史上还会出现一个被阉割的皇帝呢。二哥，不对，哎，怎么回事啊？什么地方不对？爹，我明白了，大宝他这样做都是为了保护我们，让我们不受到牵连。大宝他越是这么做，就说明他越是在乎我们。不枉我们疼这小子一场，有情有义。哎，我说大宝兄弟，你拿着那个血淋淋的破布条子干嘛？没什么，我就是做了个噩梦。哎呀，你别骗我了，我一猜就知道，你拿的是那个死去的侍卫的血书。你都知道了？在这个监狱里，没什么事情能骗得过我。这已经是第5个了。你说什么？我在这里10几年了，这里所有的事情都逃不过我的眼睛。你们几个是一起被关起来的，前面那5个人已经悄无声息的死去，我倒没什么兔死狐悲的兴趣，只是比较担心你的处境。那接下来我会死吗？因为太子案抓起来的，没一个能活着出去。你说什么？没什么。暗无天日的大牢啊，埋葬了多少永久的秘密。唉。
是第6个了。哎，我跟你说，那东西可留不得，他们会定期检查牢房，你得赶紧把它处理掉。你还是毁了它吧，啊！哎呀，你也没几天活头了。这血书可是重要的证物，一定不能毁掉。你看看这牢房啊，有什么可藏的地方，你放到哪儿，他们都会找到的。那倒未必，有一种说法叫做灯下黑，听说过吗？果然厉害呀！小蝶大夫，一会儿出去要是有人问起，你就说来探望一个霍奇的人。我先走了。来了，我走了。哎，大宝兄弟，你那天仙妹妹来看你了。小蝶，你怎么又来了？你还嫌我骂你骂的不够吗？你再怎么赶我，我都不会走的。我知道你是怕牵累我，所以故意说那样的话来气我。既然你知道了，那为什么不听话呢？我不怕受牵连，哪怕因此而走上绝路，我也要和你一起喝下那碗孟婆汤。真是的，你这又是何苦呢？既然已经被你识破了，那我还真有一件事情需要你帮忙。什么事情？你说吧，我都答应你。我这趟牢没有白做，因为我发现了一个重大的秘密。什么秘密？太子案的真相。太子，你看那边多漂亮啊！来，去倒2杯茶。是。太子，渴不渴啊？我。太子、王爷，请用茶。救太子！救太子！快救太子！太子就这样失踪了。后来魏忠贤就开始设计陷害小。船上可有可疑之人？倒是有一个太监鬼鬼祟祟的，好像是小敏子，他好像碰过那茶壶。小敏子现在可是不见了。
你要说实话，下毒的是不是信王啊？千岁饶命，我当时确实没……是信王。这件案子存在着很多疑点。一条大船怎么会在众目睽睽之下突然起火？难道水里有什么东西？莫非是水鬼？那可是如果不是水鬼，常人如何能在水下待那么长时间？我隐隐觉得这件案子是一个巨大的阴谋。正好是，也许啊，我的案子和这个案子有一定的关联。什么？和你的案子有关联？我现在只是猜测，虽然我没有证据来证明，但是我可以断定的是，这一定和魏忠贤那个死太监有关系。除了他，那谁还能只手遮天，对付信王，淹死小太子啊？我跟你说，站住！你看着眼熟，重视来。这位大人，请问有什么吩咐？你是谁啊？来这里干什么？小女子姓侯，名叫侯竹，是来这里看我表哥的。表哥？你表哥叫什么？我表哥名叫霍启。这牢里有一个叫霍启的人吗？禀大人，这牢里是有一个叫霍启的人，前段时间刚抓起来。谁抓的？什么罪名？我怎么不知道？霍启的罪名是制造言论，意图颠覆朝廷。哦，就是那个疯疯癫癫的书生。篮子里是什么？给我看看。就是我表哥吃剩的空盆子、空碗。哼，就这些破碟子烂碗的，赶紧走。哦。这东西还留着呢。他虽然不会说话，却比有的人更有情有义。我来呢，就是要告诉你，天宝再过几天就要斩首示众了。你说什么？你听到了。朱天宝带兵闯入皇宫，意图不轨，被判了死刑。这是你给魏忠贤出的鬼主意吧？是你又特意陷害天宝的吧？天宝，天宝，叫得好亲呐！你别忘了，我才是你的丈夫。朱天祥。我真没想到你这么阴狠，你怎么能做出这么无情无义的事情来呢？我劝你救出天宝，如果天宝死了，我也不想活了。怎么着？威胁我呀？我告诉你，没那么简单。杨若楠，你是我的女人，你这辈子都是我一个人的女人。我知道你的心不在我这里。
但你的这条命掌握在我手里，我要让你和朱天宝生死两隔，永不再相见。祝天香，小蝶，你出去以后，立刻到东城找一家专门经营西洋物品的店铺，在那里买一种叫碘酒的东西。碘酒。谁啊？小二，请问客官需要热水吗？不需要，不需要，别再打扰我了，赶紧走吧。不要就不要，还这么凶。你将碘酒均匀地涂在纸上，上面的字迹就会自动显现。你一定要将这封信交给朝中的杨莲杨大人，只有他能够妥善处理此事。你是说太子是被人害死的？还有一些能长时间浮水的刺客。先是在茶中放下迷药，再放火烧船。这和小王爷的案子有关系吗？当然有关系了，能干出这样的事的只有魏忠贤了。大宝被人陷害抓入大牢，一定也是魏忠贤所指使的，怎么能没有关系呢？可是大宝是不是傻呀？再过几天就掉脑袋了，现在还有心情为死去的太子操心，难道还有什么事情比自己的生命更重要啊？哎，这好像是同一张大网。小王爷的想法出人意料，他这么说也许有他的道理。小蝶，你说我们应该怎么去查？我们兵分两路。爹、半仙叔、师傅，你们先去江湖上打听一下，看有哪些门派的武功可以在水底下潜伏很久的。金刚，你和我去杨莲杨大人的府中，把大宝的书信带给杨大人。好。大宝曾经说过，他为人刚正不阿，如果现在有一个人能够救大宝，那就一定是他。要不我们一块儿去找杨大人吧？我们这么多人去，一定会引起别人的注意的。不如就金刚跟我去，他会武功，他一定会好好保护我的。您就放心吧。没错，有我在，您就放心吧。可是，爹，事不宜迟，我们多耽误一会儿，大宝就离鬼门关更近了一步。所以，我们现在就出发吧。走。开门啊！里面有人吗？哎，你们好，请问你们二位找谁啊？我们是若男的朋友，特地来找杨莲杨大人，有非常重要的事情向他禀告。啊，原来是大小姐的朋友啊。不过太不巧了，杨大人此刻正在学士运河，来信说正在往京城赶，就算是快马加鞭，估计也得好几天才能赶回来。那怎么办呀？再过几天，那就来不及了。我们手里的一切还有什么意义呢？是啊，小哥，看我们这次专程赶过来，就是有要紧事儿。请问还有什么别的办法，可以尽快找到杨大人吗？恐怕是没有其他办法。不过什么？我想你们二位是想找朝中的人帮忙吧？啊，你们可以去找其他的东林党人啊，他们和杨大人都是至交好友，一定可以帮到你们。那请问我们可以去找谁呢？对了，请问赵南星赵大人的府宅在哪儿？嘘，啊，小声一点。赵大人呢，刚刚得罪了上面，又被参了一本，现在已经被调离京师了。那跟大宝的遭遇是一样的，我们怎么办？怎么办啊？你们可以去找吏部的张大人，他和杨大人也是至交好友，而且一向嫉恶如仇。不如去找他。太好了，请问张大人的府宅在哪儿啊？哦，我跟你们说啊，来，啊，就在那个方向，前面路口左转，一直走就到了，离这儿不远的。哦，知道了，谢谢啊。
小弟，走，快！快！喂，金刚，怎么了？嘘，小点声，被人跟踪了。啊？被人跟踪了？被谁啊？正是被大宝戏弄的侯兴。啊？我们被他发现了，那怎么办啊？小弟，你别以为只有大宝有脑子，你放心，我有办法。追！让开！闪开！大人，请用茶。张大人，事情的经过就是这样。我听说您是嫉恶如仇的好官，所以特地来找您帮忙。小蝶姑娘，这是个棘手的问题，不知道朱天宝从何得到的消息。恕我暂时不能相告，但是他手上的确有确凿的证据，可以验证我所说的一切。物证你带来了吗？带来了。这不是一张白纸吗？这里面的字是需要特殊的方法才能显现，我就是这样才躲过了锦衣卫的追查。此事事关重大，我一个人拿不了主意。你在这稍坐片刻，我即刻叫人去召集东林党大臣，请赵南星大人一同前来商量此事。好的，张大人，我等您的好消息。请坐。赵大人不是离开京城了吗？难道是杨连府的家丁说谎？难道张大人他……大人，你快点，郎君沈大人。这竟然是魏忠贤给张大人送礼的礼袋，原来他们是一伙的。没想到你竟然识破了张大人，不过你知道的所有秘密，外人永远也无法知道。带走！是。走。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看看你们看看，要不是张大人早就站在我们这边，这东西早就落在杨连那帮老顽固手里去了。天祥，这上面就这么几个字，这里面藏着什么秘密吗？这封信一定是朱天宝在狱里拿着麦秆蘸着监狱里的米汤所写。只要拿碘酒这么一涂，字迹就会显现出来。碘酒？没错。不信千岁可以派人到城里西洋人开的店铺买一瓶，我演示给你看。小人在孟小蝶身上搜到这个。啊，这个朱天宝把太子之死和信王被贬的责任都推到我头上来了，还指名道姓的说我是这件事情的幕后指使，让皇上彻查我。好一个朱天宝，在天牢里还在查太子的死因，简直就是不知死活！你闭嘴！江玉，督主有何吩咐？从今天开始，锦衣卫由你统领，
你现在就带人去天牢，就算把朱天宝的牢房翻他个底儿朝天，也要把物证给我拿出来。谢督主，小人一定不负嘱托。义父，这锦衣卫的指挥权我不能没有啊！你闭嘴！你到现在还不知道你自己的处境吗？督主，那孟小蝶怎么办？天香，你怎么看？在天祥看来，天宝天资聪慧，江玉不一定能把证物带回来。我觉得小蝶留着还是有用的。走。没有，大人，大人没有。是。这。哎呀，这儿怎么有个老鼠夹子呀？哎呀！走神。是。没有。过去，把他给我揪出来。是。大人，没有。走。是。看样子他们已经察觉了，幸亏啊，你事先做了准备。既然他们已经察觉了，说明小蝶一定有危险。蠢货，什么都没搜到。回千岁，我们里里外外搜了个遍，确实什么证据都没有。这朱天宝不会是虚张声势吧？那纸上写的那些东西，他是怎么知道的？王爷，你看我们如何是好啊？朱天宝藏东西，向来都是出人意料的。不过千岁，在我看来不用那么麻烦。王爷，你指的是？朱天宝和孟小蝶两个人是情深意切，我觉得只要对孟小蝶略施小计，拿她做个筹码，我就不信朱天宝不把证据交出来。你们把小蝶怎么样了？你都死到临头了，还关心一个女人的死活？事情到了这份上，你要想挽回她的生命，那就看你配合与否了。卑鄙无耻！过奖过奖，还有几天你就人头落地了，你心里有数吧？只要你乖乖合作，别再轻举妄动，会饶他一命，把他交给他的家人。不过首先你要交出证物。证物。好。证物给你了。
这就是正义。哎呀，我怎么没想到呢？就在眼前，我们还四处搜来搜去的。小王爷，你的智慧在下佩服。不过这世间是一物降一物啊，我不需要比你聪明，只要我抓住你的弱点就行了。哈哈哈哈！小蝶现在怎么样了？你放心，我会言而有信的。况且9000岁对小姑娘也不感兴趣。小王爷，您就在这乖乖的等着见阎王吧。天翔啊，你这个弟弟在狱中也能整出这么多花样来，哎呀，虽说他3日后就要处斩，可我觉得夜长梦多呀，我恐怕等不到那个时候了。这都什么味儿啊！快去把它毁了，烧了！是。抬走。9000岁，虽然我们已经扳倒了赵南星，可侯国兴的案子还没有结。如今东林党人试图陷害你，说你私藏侵犯，可给皇上递了不少折子呢。他们抓住这个尾巴不放，这对您可是不利呀。这个侯国兴，真给我添麻烦。哼！我记得天宝跟我说过，下雨的时候，人站在树下，雷电会通过大树这个导体，把雷电引到人身上。可是如果这棵树断了，导体没了，在没有其他导体的情况下，雷电就不会击到人身上。侯国兴就是这个导体，危险的。天翔，你想说什么呀？千岁，我记得你曾经跟我说过，人要想成大事，就要心狠手辣，哪怕是身边的人，只要阻碍了前途，就要排除。哎，天宝兄弟，你怎么不吃饭呢？天宝兄弟，张半仙和我是生死之交，最近要是有人给你送酒菜，千万别吃，当心里面有毒。这里头是一些馒头，你要是饿了可以充饥。谢谢这位大哥。说哪里的话，你自己要多保重。我走了。哎呀，哎，我去找了张大人，可张大人说小蝶根本就没在那里。这都怪我。不怪你，不怪你。要不是你的话，小蝶早就被抓走了。
这样子也不是办法呀，我们一起去找找吧。哎，我再去想想别的办法。好。走。有人吗？有人吗？这里怎么会有这种剧毒之物？江湖之中，能和我过上几十招不落下风者屈指可数。而我江玉有个绰号叫江湖眼，各门各派的武功都有所了解。看你的武艺，不是门派中人。哼哼，你小子还能猜出什么？你就是10几年前的指挥使青龙。哼，厉害，好眼力。我听师傅说过，青龙武艺高强，就是胆子小。别用话刺激爷爷，爷爷不吃这一套，后会有期。别追了，你们追不上的。青龙居然重出江湖，来者不善，定然又和那个朱天宝有关系。你说这会不会是东厂的酷刑之一啊？他们这是要活活把我们缠死。有时候我在想，做一个饱死鬼也挺好的。哎，总算逃过一劫。接下来有什么打算？只能走一步看一步了。
生命随时有危险，外有众多锦衣卫把守，请小心。哦，哎，半仙，有消息吗？你看看这个，还没有。哎呀，这信是谁送来的？谁知道啊？我们回来的时候已经在桌上了。这恐怕是个圈套啊！就算是圈套，我们也得去，万一是真的呢？是啊，我去准备家伙，杀过去，把小蝶救出来。待我想个万全计策。星儿，别说我不给你机会。那个孟小蝶已经被我转移到了一个秘密的地方。朱天宝的余党马上就会赶到，你带一些以前的部下，把他们给我一网打尽，能做到吗？义父放心，我一定把朱天宝的余孽就地正法，保证干净利落，不会给您丢脸的。那好，那就快去准备吧，别误了大事。是。星儿，别说我不给你机会。那个孟小蝶已经被我转移到了一个秘密的地方。朱天宝的余党马上就会赶到，你带一些以前的部下，把他们给我一网打尽，能做到吗？义父放心，我一定把朱天宝的余孽就地正法，保证干净利落，不会给您丢脸的。那好，那就快去准备吧，别误了大事。是。千岁这招是啊，正如你所说的，导线断了，雷电就击不着人了。可要是侯国兴成功歼灭余党的，那里边有一个高人，是多年以前从我眼皮子底下逃走的锦衣卫青龙。此人不好对付啊！我听说王爷自小习武，武艺高强。假如结果如我所料，还请王爷走一走，替我清理门户。千岁抬举了，天祥不会辱没千岁的使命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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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。大宝，他们抓我，一定是为了拿我做人质要挟你。如果我死了，他们的计划就会落空。我只能为你做这些了，希望你能放下我这个负担。大宝，你洪福7天，一定会没事的。
金刚，应该就在前面了。怎么就2个人？害得我带了这么多，连塞牙缝儿。废话少说，放马过来！看来你想先下地府找朱天宝喽，那我就成全。给我上！给我上！你们怎么才来？害得老子差点赔了性命。老东西，这火铳还真好用，不会是你做的吧？我哪有那本事？除了小公子，还有谁能做出这样的东西呢？喂，你们这些狗东西，别以为有这些破玩意儿就能够反败为胜。我们锦衣卫都是吃素的。我们好久没有打得这么痛快了。救人要紧，留下侯国兴的狗命，要活的。给我上！杀了那些不知天高地厚的家伙！上啊！已经不是锦衣卫的指挥使了，我们没有必要听你的丢了性命。说得对，这跟你们没关系，快滚蛋吧！走，走，站住！回来！站住！杀了你们！怎么就死了呢？天宝，本来我还想保住小蝶性命的，没想到我欠你太多了。救我！救我！说，小蝶在哪儿？说出孟小蝶的下落，我给你止血。说呀！说。就在前面的仓库中。小蝶，给他止血。哎，拿来。奸贼，本来我还想替天行道，补你一刀，可是你知道的太多了，现在还不能死。能不能活命，就看你的造化了。小蝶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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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来了！小蝶，你醒醒啊！小蝶，小蝶，小蝶，本仙叔，怎么了？他怎么了？啊！哎，小蝶，睁开眼睛，我和金刚来了。小蝶，小蝶，小蝶，醒醒，醒醒！金刚，我们来晚了。小蝶他已经去了。去了？什么去了？你说话呀，本仙叔，你一定要救救他呀！金刚，冷静点。小蝶他已经死了。死了？小蝶，我错了，我来晚了。小蝶，青龙，侯国兴他伤得很重，我让伙计们已经把他送回去了。这是怎么了？小蝶，你
醒醒啊，小蝶，小蝶，小蝶，你醒醒啊，小蝶。小王爷，发生什么事了？小蝶姑娘，小蝶怎么了？你快说呀，小蝶她怎么了？小蝶姑娘她去了。什么？你说什么？我前2天还看她好好的，你别拿我这个将死之人寻开心行不行啊？哎呀，小王爷，我和张半仙是生死之交，怎么会骗你呢？刚才我们去救小蝶姑娘，可是却晚了一步。小蝶她怎么死的？是魏忠贤干的吗？好像是中毒而死的。别说了，现在什么都不重要了。小王爷，事情已经发生了，你要节哀。大伙儿都盼着你出去为小蝶报仇呢。你能让我单独待会儿吗？也好，要多保重。烟雨城外，谁等待，谁离开？多少思念化作尘埃。岁月如梭，人不在，心犹在，用一生感慨。回想当初你说过的对白，一字一句浮现脑海。冬去春来，等花开，等你来，等你用一生去爱。穿越千年的守候，只为与你到白头。爱过知情重，醉过知酒浓，只愿今生再重逢。越千年的伤痛，几度轮回几时空？不怕相思痛，只怕能相逢。此生有你就足够。大宝，不管你在哪里，我都会跟你在一起的。无论贫穷富贵，无论生与死。大宝，不管你在哪里，我都会跟你在一起的。无论贫穷富贵，无论生与死。一生缘分剪不断，离不开。你说好为我等待。穿越千年的守候，只为与你到白头。爱过知情重，醉过知酒浓，只愿今生再重逢。魏忠贤，你赢了！千年的伤痛，你想想我朱天宝的命你就拿去好了，没有了小蝶。不怕相思痛，只怕能相逢。我这还有什么意义？生有你就足够。大宝兄弟，不能这样啊！你要为天仙妹妹报仇才行啊！报仇？
仇还有什么意义？你确定那个孟小蝶和侯国兴都死了？千岁，我到的时候，孟小蝶已经没了呼吸，已死无疑。至于那个侯国兴嘛，鲜血淋漓，肠穿肚烂，还能不死？啊，也好，这样也好。这样就可以高枕无忧了。东林党也没有口实说我窝藏嫌犯了。星儿，义父会怀念你的。老孟，你让我看一眼。老孟啊，家呀，老孟，家呀，你就让老孟再看看吧。什么时候了，还不起来做饭？再不做饭给爹吃，爹就生气了。爹生气的话，以后就不再吃饭，不再睡觉，不再笑了。金刚，你看这个老孟，别让他太伤心了啊！这个哭法不成啊！我看老孟啊，早晚也得瘫在京城。三娘啊，你想想办法吧。你就当可怜爹一次，起来。起来啊！金刚，老孟呢？人都哭软了，小蝶真的没救了吗？他现在气息全无，身体冰凉，人死不能复生啊！我要给小蝶报仇，那是后话了。我看呐，还得劝劝老孟，先把小蝶安葬了才是正事啊。三娘，你也别哭天抹泪了，活人就得想活人的办法，你说呢？行，我们再跟老孟商量商量。那好，走。这叫客死他乡啊！我是他爹，我还活着呢，我一定要把他带回定州，这里不是他的家呀！哎呀，老孟啊，这不是跟你商量了吗？你别急呀。不行，老孟，小蝶已经去了。如果带小蝶回定州，路上要走很多天。你知道的，我们每一个人都不怕吃这份苦，可是路上太热了，小蝶会受不了的。那也不行，他娘还在定州啊。要是泉下有知，知道我把他们娘俩分开，我死了怎么有脸面见他呀？不能耽误，不能耽误，走了，我们走了。不行，走啊！还得要再等2天。还要等什么？哎，我不忍心说，事到如今还顾及什么呢？再过几天，天宝也要问斩了，要走就一起带走，尸首留不住，那就一起火化。
小蝶不消说了，他是落叶归根，想必天宝啊也是愿意去定州的。这京城不是个家了。火花，孟老哥，也只能这么办了，这是没办法的办法。好吧，我去看看天宝，这件事得让他知道。老孟啊，小蝶和天宝早有婚约，身后2个人也要合葬，这也算是一家全户人了，你就看开点吧。就不应该来京城。好了，老孟别再伤心了，哭坏了身子啊。天宝就在这儿。谢谢你。别谢，小蝶他是我夫人和儿子的救命恩人，他过世，我们一家也替他难过。还是那句话，记着时辰，别让人逮着。大宝，我来看你了。我知道你已经万念俱灰。几天之后，你就可以和小蝶相会了。事到如今，我也不知道该说什么好。这都是命。这些都是你爱吃的。还有酒。大宝，你吃点吧。小蝶的事，我和孟老哥已经商量过了。你跟小蝶是有情人，他日到了黄泉路时，也能做个伴儿。我们会将你们2个合葬在一起。这是小蝶的血。也许我们是最后一次见面了，你要走好。小蝶会在那头等你的。大宝，你在那儿看什么呢？孟老哥，时辰到了吗？孟老公，你要保重身体，
你不能再出事了，你再出事我怎么办？我这里好难受，好难受啊！我去看大宝了，他一句话都不说，像是什么念头都没有了。我们谁都救不了大宝，这就是命。可你不一样，你得活着。我现在还有什么念头啊？左右不过就是把他们带回定州，然后孤独终老。等死了，我还有什么？彭老哥，你还有我呀！就算你不为别人活着，你也为我好好活着呀！三娘，你听着，事到如今，你我也不必再避讳什么人了。咱们这么多年来，虽说街对面住着，也没有夫妻名分。可你怎么想，我心里都知道。我心里想的你也清楚。小蝶已经没有了，你也没有人照顾了。如今我们都一把年纪了，就相互依靠，做个伴儿吧。孟老哥，你说好吗？这些话，我等了多少年，应该是我跟你说的，我一直说不出口。我负了你了。你没有负我，我从来没有怨过你，你不要内疚。如今金刚也长大了，我们手拉着手把日子过下去，这也是小蝶的心愿。等送走了小蝶和大宝之后，我们就成亲，让孩子们在那头也为我们高兴。好，好。孩子，我跟你师父会好好活下去的。小蝶，你爹有我呢，你就可以放心的走吧。哟，大宝想通了，我就说嘛，这人死不能复生。再说了，你问斩以后跟那个姑娘还能有个伴儿，多好的事儿啊！啊，饿坏了吧？多吃点，多吃点啊！天罡北斗，大概是28星宿。哟，这是星宿图啊！明天有大事情要发生。朱天宝。能有什么大事发生啊？是不是想从这儿越狱？虽然我同情你，但你就别痴心妄想了。我二哥那边有什么消息没有？他是不是也出了什么事啊？哦，你是说剑心王啊？他现在可是魏公公身边的红人，他能出什么事啊？你们好好看着他，别让他出什么事了。有事大声叫我。好嘞。哎，看首长，能不能麻烦您给我3根红蜡烛？我想好好祭拜一下小蝶。嗯。青龙，事情怎么样了？人死不能复生，你要节哀。谢谢兄弟。
我说，侯国兴怎么样了？我在江湖上给他请了大夫，可他一直昏迷不醒，现在在郊区的农家。兄弟，你也费心了，如果醒了，赶紧告诉我。好。小蝶，对不起，你原谅我没能好好的照顾你，反而还连累了你。一轮烟，花开淡漠似从前。你的脸，奈何我已难浮现。写一方思念，慢慢去品鉴。话离别，常讲述在艳阳年。寒窗雪，小蝶，水帘只影浅浅浅。我朱天宝这辈子最大的心愿，就是能够娶你为妻。虽然我们现在天人两隔，可是我依然想要问你这个问题，小蝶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太好了，那从此我们就是结发夫妻了。小蝶，请你保佑我，保佑我明天一定要成功。等我报完仇之后，我就去阴间陪你，我们俩永不分离。你的脸，笑颜在杯中溶解，心一万公约，阴晴或圆缺。不觉间匆匆一别，花花一别，情歌两三年。日出不见，日暮不见，谁知思念线。风如变，花如谢，我已情于天。只是盈盈泪眼，一人却不见。不觉间匆匆一别，花花一别，情歌两三年。日出不见，日暮不见，谁知思念线。风如变，花如谢，我已情于天。只是盈盈泪眼，一人却不见。遇人又见，旧人也不见。他们守了一夜了，让他们休息吧。哎，毛毛醒了？天亮了。哎，醒了就好，赶紧吃点东西吧。你吃点东西，然后歇会儿吧。我先去洗个脸。大白天的要诈尸了！小蝶，你还有什么未了的心愿？你别拉着我。小蝶，你还有什么没了的心愿的话，跟爹说吧。哎，小蝶，我明天多烧点纸给你啊。哎呀，没事没事，大热天身体自然反应嘛。你怎么？我好渴。
小蝶，你活过来了，金哥，快拿水来，水来，慢点，慢点，多喝点儿，慢慢喝，慢慢喝。你怎么样了啊？他怎么了？爹，我没死。啊，没死就好啊！他有脉搏，他还有脉搏。哎呀，快去拿碗粥，给他补补体力。粥。小蝶，你是？没想到我的假死把师傅都骗过。那时我从昏迷中醒来，发现关我的屋子里有很多草药，这里竟然有曼陀罗。还是白色曼陀罗，还有茯苓、玉竹，怎么会有这些东西啊？我要把最拿手的本事无味汤传给你。无味汤？就是无色无味，喝了之后如同死去一般的那种汤。我想，如果我死了，就不会被魏忠贤当作筹码威胁天宝了。当时情况危急，我就拿那些草药大胆的尝试了一下，没想到真的成功了。他是诈死秘术。哎呀，我早该想到的，他没事了，小蝶没事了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！要是大宝知道了，他开心。大宝呢？他是不是还在牢房？我要去找他。哎，别急，你现在要先养好身子，你才有体力去啊。反正他不是明天才问斩吗？等你有了体力之后再去看他吧。啊。爹，大宝，大宝，小蝶，哎，这又昏睡过去了，把他弄起来吃点东西吧。好不容易才睡下，让他睡会儿吧。日升日落，一天过得很快，睡一天就少一天呐。这是他在阳间最后一个囫囵觉了，大家都小声点啊，别吵醒他。小蝶，让他睡吧，不然去见了天宝也是伤心事。他才恢复，见了天宝再哭坏了身子，可怎么办？可是等他明天醒来，大宝就要押赴刑场了。我一会儿调配一些药，让小蝶服下去，让他继续睡，不能让他醒来啊！不能让他到刑场去见大宝，那样他以后就没法活了。是啊，他好不容易诈死活过来，如果再让他看见大宝被斩，小蝶会寻死的。干什么呢？我要探监。探监，明天再来吧。我现在就要进去。大胆，这是你想来就来的地方吗？我要见大宝，我要见小王爷。带走。是。让我把他关起来。让我进去。走。大宝，快走。
天宝，你明天就要醒醒了，而我却被困在这里。你一定要想方设法救自己，一定要想方设法救自己。小姑，不好了，你们快来呀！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小蝶不见了！他跑哪儿去了？昨晚不是睡着了吗？可能是早上跑出去了，怎么办？怎么办呢？哎呀，去法场等吧。小蝶八成去那找大宝了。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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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。小蝶，小蝶，哎呀，小蝶，你没有死太好了。我是今天早上才听说你昨晚到大牢的事啊。大宝呢？大宝，他已经押赴刑场了。我要去找他，我要去找他。小蝶，从这儿到刑场还有一段距离，我外面有匹马，你骑着去，兴许能赶上。来，快！大宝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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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公子，大宝，大宝，大宝，小公子，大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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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听见了吗？大宝，小公子，大宝，小公子，哎，这个大点声喊，我听不见。大宝，小蝶没有死，对，小蝶还活着，她还活着，还活着，小蝶还没死呢。我听见了。走，走，下来。来呀，把死犯朱天宝押过去。这怎么办？